好，各位大兄弟们，这里是韭菜兄弟，今天给大家带来最近非常火爆的一个炼油啊，叫做 C10 Arena， 是可能是炼油上第一个 MOBA 类啊，就是竞技场类型的一个游戏啊，打了一下做的不错，但是我不建议大家去冲啊，为什么？我把一些坑都告诉你们，这个我们是从头玩到了尾啊，当初花了5000刀买了4个 Legendary 的 Box。买了4个 Legendary Box， 因为当初是1000刀的 THG 一个，但是 THG 的价格一直在变动，你不可能买在最低点，对吧？差不多花了5000刀成本买了4个 Legendary 的 Box， 然后出了3个啊，现在还有一个。然后我会把所有的坑都告诉大家 ，THG 的走势其实还是非常不错的，在之前卖盒子的时候，差不多在这块啊，9刀10刀的时候没怎么涨一直。然后盒子结束之后呢，就微跌了，在游戏开始的时候呢，拉爆了，拉到20几块啊，具体原因我也不知道。然后有所回调啊，最近又开始拉上去了，在14-15刀左右盘整。它里面又出来一个打金的币 ，THG 是可以说是他们的治理代币，还有一个就是可以打游戏打出来的币，叫做 THC 啊 ，C10 Coin。这个币因为是可以打金打出来的。所以理论上说是会越来越低，但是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游戏呢是不是可以瞬间出金的？你打过就知道了，它必须至少积满750个 THC， 也就是你至少要打个3-4天啊。你要全胜的话，要至少全胜打个2-3天，并且是在用 Legendary 英雄的情况下。至少全胜啊，打3天左右你才可以开始出金，然后出金的时候呢，它会卡你6天的时间，不是瞬间到的，要6天之后才能到你的钱包，你才能够去卖掉它。啊、这个游戏是上周是周日上线的吗？还不周一，好像周日上线的，到现在过去4-5刀的，我个人啊大胆的预测一下，可能从下周开始啊，这个 THC 币价会开始暴跌啊，就大家开始出金了。为什么我打了几盘之后呢，对这个游戏放弃了呢？先简单看一下这个游戏，因为我是 Mac， 我没有办法给大家演示，是我的同事在打，他打的比较好。这大概是就是有几个模式啊，它有很多模式，对，大概是这样。你英雄组队基本上是4v4的一个模式，它很阴险啊，它有很多坑的现在。第一啊，它一开始在试玩版的时候有吃鸡的生存模式。生存模式就是你的英雄啊，谁获得谁躲到最后，或者谁生存到最后，那个英雄就赢了啊。但是在那个生存模式下，因为不是组队，那你个人的能力就很重要。对，然后在测试的时候呢，还有2v2的模式啊，2v2就2对2的，那你很容易的可以找到你的朋友去打个2v2。现在所有的上线，它的几个模式，一个是4v4的对抗模式，一个是防塔模式，对，好像有3个模式，全部是4v4，就是4v4的一个较量。那也就是说，你匹配到的战友啊，绝大多数情况下都是垃圾。而且我听我的同事说啊，他现在的那个好友系统有很大的问题啊，有的时候你的好友互相看不到。那也就是说你的好友无法组队，对吧？首先你要找到4个很牛逼的人啊，在一起打，那才有机会去赢啊。而且现在好友又有问题，那这个就变得越来越困难，越来越困难。在4v4的情况下，你碰到一些垃圾的人啊，他们会极严重的拖你的后腿，也就是说你获胜的几率会非常低。那你获胜的几率低呢，那你获得的 THC 就非常的少，对吧？非常的少。所以说目前为止我已经放弃打这个游戏了，这个游戏啊还是蛮好玩的，但是就是说这个要赚钱啊太难了，要赚钱太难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又是这个什么 Warfun Game， 对吧？我们做了调研啊，这个背后的团队呢就是做 MyDeFi Pad 啊，还有做 Hero Empires 啊，同一个团队啊，撸了无数的钱。这个团队赚了无数的钱啊，这一波至少赚了几千万上亿美金是有的吧，我个人认为啊。
他说的这种 solo 啊 duo 啊都没有啊，都没有，目前都没有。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他有一个叫 Sita Coin， 对吧，这个你是打游戏可以获得的，然后这个 Sita Coin 呢可以去升级，也可以去买卖进行 exchange， 可以买 Sita Box 然后进行交易，对吧，这个是 play to earn， 也不是 free to earn， 是 play to earn， 对吧，不是 free 的。第二个呢有个叫 Sita Gem， 这个东西呢就主要是买盒子，对吧，和升级你的英雄啊。还有 staking 呢，当然目前 staking 没有，升级英雄也没有出来啊，就这些人，对吧，越南人等等等等等等。投资人还是比较强的，有 Animoco Brands， 对吧，投了很多，有 Mask 也投了，投资 DFG 啊，投资的 Formless Capital 啊，投资的还可以。好，那它最主要有几个，一个核心就是它的 Marketplace， 它 Marketplace 里面呢，也就是说啊，可以互相交易的英雄，对吧，我们可以看到现在Legendary 里面最最便宜的cheapest item 也要 9.5 个 WBNB， 非常的贵。你现在怎么这么贵啊，又涨了吗？怎么变成20个 WBNB 了，好贵啊，这个好像有点问题啊，这排序为什么这是 10.5 个啊， 7.5 个 WBNB 对吧， Rare，那 normal 的话应该是 4.7 个、啊、这才正常。那它分三个不同的稀有度，有一个最最普通的啊，最最普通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大概是176块，对吧，还有 epic 啊，就是史诗的最便宜大概500块左右，还有个 legendary 至少要两三千刀，对吧。然后呢这个每个不同等级的英雄它的差距是非常大的啊，我们这边做了调研给大家分享一下，就主要是这篇文章我们可以看到 Legendary 你每获胜一场可以获得25个 THC， 现在的价格是在6毛钱，那就是25×6，弄不出来，电脑坏了，25×6，150，对吧，就是150个 THC 啊 sorry 乘以0.6，对，0.6，就每胜一局你可以获得15美金，对吧，是不是很美滋滋啊，每胜一局可以获得15美金，但是你每天有上限，也就是说你的上限应该是在Legendary 你每天的上限呢，根据皮肤的不同它的上限不同，最普通的 Legendary 的皮肤啊可以打18场，然后 Rare 呢打20场，然后 Mystic 呢可以打22场，对吧，然后 Epic 是16 18 20， Common 是12 14 16，这是你每天打的场数，对吧。那就为什么 Legendary 这么值钱呢，主要是它获胜之后它的 bonus 非常多，可以获得25个 THC，你去买 common 是没有意义的啊！你去买 common， 你每胜一场它是给你 0.2 个 THC， 这个相差太多了。 epic 差不多是 3.9 个，对吧，相差也很多。那唯一你想 play to earn 的唯一可能性就是你去买 legendary， 找到 legendary 之后你要找到一个非常优秀的四人组啊，现在只能4v4，四和四配对之后去打，要保证你的胜率，你输的话只有一个 THC， 一个 THC 是保本，对，你赢的话就可以获得25个 THC， 对，如果你是 MVP 还会有增加，就是说它的 bonus 是很多的，对吧。还有一点要注意的是它是有生命上限的，我们可以看这边 Legendary 它的生命上限是839到923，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一生之中啊你最多只能打923场，对吧，然后 Mystic 呢你一生之中最多只能打1000场、啊、这就是皮肤有点不一样，然后你再去看 Common 对吧，就特别特别少，对吧，特别特别少，就227，这边一般是400多，然后 Legendary 呢就
比它翻倍啊，比它翻倍。所以 Legendary 是你要去 play to earn 啊，你首选就是 Legendary。我个人认为 Epic Common 没有任何的意义，对，没有任何的意义。那就是按照现在的 THC 的币价啊，你打二十场，然后每场必胜，一天能够赚$300左右，对吧？能够赚$300，但是一天是不能出金的啊，一定要750个 THC 才能出金，也就是你要打两天，对吧？但是你不可能每场必胜啊，这是不可能。如果你在不组队的情况下，你跟那个叫什么随机的一些啊散户，这些人都是瞎打的啊，因为他们都是垃圾英雄，他们无所谓的。啊，他们有啊，这里面会免费送你一个英雄，这些英雄是不能够赚 THC 的。在这种情况下，他们就是乱打，严重拖你后腿。我估计你能够剩30%，你的水平再高，能够剩30%，已经很厉害，很厉害了，对吧？那也就是说，你要除以3.3，就是每天可以赚90刀啊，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每天可以赚90刀。但是你基本上要4-5天之后才能出金，出金之后你还要等6天啊才能够到你的钱包，这就是他的控盘啊，他的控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我决定啊放弃 play to earn 的策略啊，还是在市场上把这些卖掉，对吧？市场的活跃度还是不错的啊，基本上挂上去过个一个晚上就会卖掉，还是非常不错的。基本上啊，投资5000刀，现在赚了大概5000刀吧，就回本了10000刀啊，赚了5000刀，还自己还有一个英雄，对吧？行，那这个就是 C10 Arena 啊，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尝试一下啊，它会免费送你个英雄，但是那个英雄呢是不能够赚钱的。但是如果你真的想要赚钱啊，那你要找四个兄弟，对吧？四个志同道合的人啊，然后你们自己去磨练一下，然后前提是他的好友系统要正常工作啊。如果他好友系统崩溃，你这个四个人是互相看不到对方的，对吧？互相看不到对方。像我同事他打游戏挺厉害的，他去打 4VC 啊，第一天他和几个好的人组队啊，基本上是20场大概18胜17胜啊。第二天好友系统崩溃之后，和那个拖后腿的玩家，对吧？猪队友一起组队啊，20场3胜，好吧，20场3胜，给你们个数据。行，那这里就是韭菜兄弟，我们详细的讲了一下 C10 Arena。就目前而言啊，我个人认为这个游戏还是有很多的 bug， 很多的问题，然后整个项目方的格局比较低啊，他不愿意大家去疯狂的撸钱，所以他把他的好友匹配系统现在出现了很严重的问题，还有就是他把出金啊管得特别严，不能瞬间出金，对吧？造成项目方的造成这个代币的压力太大啊，未来怎么样我不清楚啊，但是我个人认为这个项目方的格局一般啊，格局一般。好，那我们今天这个C10 Arena 就讲到这儿，再次感谢大家，这里是韭菜兄弟，那我们下个视频见， Peace。